这个是，假如是你们的妈妈在做工的时候，我不得空，你就可以自己来煮这个马卡罗尼自己来吃咯。首先，它后面说要放250 ml 的水放进去，然后我们要倒2包，所以我们要放500 ml。然后再倒2包的马卡罗尼进去，还要给它热先，然后热了之后倒这个调味料，我们是2包都倒。好像披萨味的。再剪多1包。就要给它滚5分钟先，给它热先，火可以开大一点，然后搅拌。好了了，就拿盖子盖住5分钟先。然后假如是你的这个面是不能天天煮的。然后假如你天天煮的话，你会有阿基诺摩多这东西，阿基诺摩多对身体不好。所以，假如你的妈妈真的没有时间，你就可以自己煮。好了，现在就可以上锅了。然后这样，关火，很香，可以关火了。然后再煸一下子，把这个放进。姐，过来吃了。有什么味道哦？就是姜可能比较多一点，那个姜有点像，不像马卡龙尼的姜，但是像披萨的味道。拜拜，很好吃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share， 拜拜。还有哦，你们一定千万超级要记得，这个不能天天吃，为了你们健康，你们不可以天天都吃，拜拜。还有小孩子一定要千万不能玩火，除非你的妈妈在你的旁边看住你，你才能煮来吃。拜拜。